混蛋你！哎，连长，桂圆，别叫我。你好好的看着，桃花是怎么挺着大肚子干活的吧？我说，你长心了吗你？啊？又怀孕了？林开元，你招打你？是我的。 桃花当时没告诉你，是为了你好，是为了能让你离成婚，为了不让你受处分。你还问我为什么吗？他说的真的是我的？林开元，没人的时候，你好好想想吧。 去幼儿园没等着你，给。什么？还记得吗？当初学校说我弄丢了3000块钱，现在弄清楚了，是白校长的媳妇儿拿给他弟弟用去了，现在还给了我。这钱是你的复原费，和你的战友们一起凑的。 不管什么时候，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不能忘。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？你现在也不宽裕，又拖这个身子，你留着花吧。这是你的钱，应该物归原主。 这有何必呢？如果我们没有离婚的话，你就是给我一座金山，我也不会拒绝。可现在我们已经分开了，我凭什么再花你的钱？现在啊，我不能再欠你什么了。就算我欠你的，你现在拖这个身子，给孩子补补营养吧。来。 你敢承认我肚子里的孩子是你的吗？你要是敢承认，我就收下。你敢吗？我知道你不敢，这就是你林开远。你要是真觉得欠我的，就把这钱留给小海用吧。 干什么呀？啊，我听说你回来了，那个别人送了2桶豆油，我给你送来了，来，你放。哎，别，我真的用不着，你还是把它拎回去吧。你别客气啊，我那什么都有，我不缺。我说不要就不要，真的别这样。不过你的好意我领了。不要就不要，我知道，你怕别人误解，其实那有什么呀？啊，咱俩。 从小在一个村长大，现在到镇上了，又是朋友，啥也说说去呗。你少跟我攒攒的。
哎，等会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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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正好回镇上，顺路捎你回去。你看，送你油你不要就算了吧，啊，搭个车，怕我把你给吃了啊？啊？你可别忘了啊，你这是双身子。走吧。事儿啊，他不修的吗？这不是。那个，你先慢慢修，我自己走了。哎，桃花，桃花，桃花，你还真不能走，你得帮我在车上踩那个刹车，啊，修一会儿就好，来吧，修一会儿就好。哎，你帮我踩这刹车，你得给我踩住了，要不然一会儿我没法修啊。啊，我跟你说哈，你车我不会摆这个，就这个刹车，我告诉你，我告诉你，看没，就这个刹车，你踩住了，可别抬脚啊。哪个？就这个。你踩住了，别抬脚！你抬脚，我在车底下可就有危险了啊！哎，就这个，就这个，就这踩，踩！哎呀，还千万可别抬脚啊！你抬脚，我在底下可就有危险了啊！一会儿就好啊，踩住，别抬脚啊！马上就好，马上就好。你慢慢修吧，我走了。桃花来过了，来了，又走了。你让他走了？他要走，我能拦得住吗？他都那么大肚子，你还让他来回的跑，你就放心呐？他说，孩子不是我的。你。桃花跟了你，真是瞎了眼了。
我要去找妈妈。走了。桃花怀孕了。他结婚了。你别跟我这儿揣着明白装糊涂。应该是你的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一直跟我说你们没感情，说你要跟他离婚，那怎么还会有孩子？啊？你这头跟我睡完了，那头跟他睡啊？这没离婚之前还是夫妻吗？那不就是夫妻？那你就回找他过去，别让那孩子生下来没了爹。桃花，桃花，对不起啊。你看，我本来想送你回家，却让你陪我修了半天车。没关系，我坐车头晕，我走近路。哎，桃花，你干什么呀？桃花，别害怕啊，我不会做任何伤害你的事情。桃花，我想亲你一口，亲亲我们村最好看的姑娘。你要敢过来的话，我就砸碎你的脑袋！别！你看我这跟你开玩笑呢，你别生气啊！哎，给他放下！你走，你走啊！别！也是，你看，你前代是自由人，不属于任何人，那亲个嘴有什么呀？好，你那现在走吧，上车吧。白树生，我一辈子都不想坐你的车。你走不走啊？你要是不走的话，我明天到镇政府去告你去，你信不信？你真是，这不狗咬吕洞宾，你怎么不识好人心呢？来，放你石头走，我带你回家。我一辈子都不想见到你。冯桃花，我可告诉你啊，你看看现在天都多晚了，天这么黑，你要是不上我车的话，出了任何事儿，你可别怨我，听见没有？你别怨我。你走。你看你这双身的，你跟我，你走不走啊？好，我跟你说，你可别后悔啊！你走吧。你别怨我，我告诉你。
你醒醒啊！你醒醒！桃花，现在我需要你的帮助。现在只有我们俩同心协力，才能赶到医院救孩子。你听见没有？停住，桃花。 救救我的孩子，他是不足月的孩子，你抱他走，你救救他，你救救你，不行，绝对不行！桃花，你的大流血，要不赶紧到医院，你会死的。你救救孩子，为了他，你救救孩子。桃花，救救孩子，救救孩子。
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啊，我求求你。坚持住，挺住啊！为了孩子，一定要挺住，别让孩子刚出生就没有了娘。为了孩子，不能让他一生出来就没有娘啊！桃花，你要答应我啊！桃花，挺住啊！为了孩子，挺住啊！桃花，挺住啊！为了孩子。弟弟的出生增加了妈妈对爸爸的怨恨，她给弟弟起了个小名叫东哥，是秦香莲孩子的名字。不同的是，妈妈没有告爸，更不可能搬来狗头铡查了爸爸。我今天晚上回来晚，你做饭吧。我做的饭小海他不爱吃。我没时间伺候你们爷俩。不就是检查几所学校？完了，还有点事儿。又去看谁啊？神神秘秘的。你怎么回事啊？那么晚才出来？我在学校打扫卫生了。看你这满头的汗，走吧，走走走。爸，妈。啊。你看看这满脑门满脖子的汗在哪弄的呀？老师叫林海在学校里带着同学做清洁呢。哥，我打电话给你。你是小姑娘啊，女生才喜欢画。
快三岁了吧。不让我和你打架，那是说你，你是弟弟，我是哥哥，你不能推我，我想打你我就怎么打你。你看林海都成什么样了？嗨，哪有孩子不打架的？站起来呀！站起来！站起来呀！我说你平时管不管孩子啊？啊？林海这样下去，赵小姐长大成什么人了？小海，跟弟弟好好玩啊，别欺负弟弟。东哥，我是哥哥，你是弟弟，我叫你怎么做，你就要怎么做。走，走，你往哪里跑？停下！往这边走。当初法院把小海判给你，是为了小海的前途，觉得你的条件呢比我的好点儿。现在看来啊，还不如跟着我在山里头呢，至少不会把小海教的牲口霸道的。那什么话呀？小海啊，不能再跟着你了。孩子平时不这样。不这样也好不到哪儿去。往那边走，往那边走，走，快点啊，快点！我叫你快点儿，你快点儿啊你！妈妈，小心孩子打火。是吧？没事啊，没事，乖啊。嗯，他打我。来，抱抱。哎，好啊！笑一个，你怎么长得也不像我呀？啊！林开远，不许碰我的孩子，把他还给我。带弟弟边上玩去，不许欺负弟弟，知道不？要再敢欺负弟弟，看我不揍你！去，林开远，我的儿子凭什么长得像你啊？我宁愿东哥长得不像他那个没有良心的爸爸。他有你这样的爸爸，还不如死了的好。咒谁呀？咒我？你敢承认你是他爸爸吗？他爸爸没有你那么好，没有你那么会高谈阔论，没有你那么会招女人的喜欢。我的儿子是在野地里生的，是个没有爸爸的野种。幸亏他长得不像你，他要是真长得像你的话，你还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呢！你真没办法和你说话，你就这个样子，你自己看看，啊，你刚才说话是什么样子？还想把小海从我身边带走？我告诉你，除非我死了，不然，任何人都别想把我儿子从我身边带走。桃花，你就咒我吧，啊！你看你给小儿子起个什么名字啊？东哥，哎，那我就是陈世美了，啊！你恨不得抬一个狗头铡，亲手把我铡了，是不是？我走啊，一个小时以后我到这儿来接孩子。小海，好好带弟弟。弟弟要是被别人欺负，你还得帮他呢。
你怎么能欺负他呢？哥哥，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。董哥，还疼吗？这疼了。家里人对你还好吧？走，我带你们哥俩去拍张照片去。省得林海啊都忘记妈妈和弟弟长成啥样了。哎，汗滴禾下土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，粒粒皆辛苦。再来一遍啊。锄禾日当午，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给您。你不等等看看孩子，他马上放学要回来了。不了，刚才已经看过了。来来来，咱们马上要拍照片了哈，小朋友你往前靠，往里靠一下，靠近一点，高兴一点哈，往前看，马上要照了啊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小朋友往里靠一下，哎，再往里靠一下，哎，往里靠一下，好，马上要拍了。哎，好，就这个样了，哎，就这样，不要动了，哎，好。你干什么了？我，你身上那么脏。哥哥，你怎么了？啊，就这么照吧。哦，那个小孩子不懂事儿，我们一会儿再来照相。嗯。干嘛不和弟一起拍照啊？脏，你看那两个手都是你。你是不是嫌妈妈也脏？反正也不干净。可我是你的妈妈，她是你的弟弟啊。可你不是我的亲妈妈，她也不是我的亲弟弟。对，对，我跟你说过，我不是你的亲妈妈，可她是弟弟，她是你的亲弟弟。不是你的亲妈妈。不是你的亲妈妈。怎么回事？把你妈都气哭了。和他们照相，东哥非要搂着我，他两个手上都是泥，我不愿意跟他们照相。他也不是我的亲妈妈，他也不是我的亲弟弟。你说什么呢？小海，你记住了。
她就是你的亲妈，那是你的亲弟弟，你永远都不要忘啊。去拉上你妈和你弟弟一块照相去，快去。你就他这么一个弟弟，他就你这么一个哥哥，在这个世界上除了爸爸和妈妈，你们俩就是最亲最亲的人了，你记住了吗？妈妈，小秘书长，我弟弟，我不想你们走。妈，妈，不是我儿子，就不是我儿子。妈，桃花，对不起，刚才我太混蛋了。我说的都是气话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和孩子一块儿照张相吧，我求你了，好不好？你就答应我吧。就这样，哎，多好啊！好了，行了，行了，大家可以走了。哎，师傅，请等一等。看，我能不能和你们一起照张相？往前看，注意，一、二。